今天是这只小柯尔鸭出壳的第2天晚上，它吃食喝水都没有问题，这个腿好像站立不了。这种情况属于天生的体质虚弱。我们再观察1天，看一下它能不能有所好转。听说这种情况需要绑腿，它这个腿感觉太嫩了，我怕给它绑坏了。明天如果还是这样的话，我们就用绳子给它腿绑一下，帮它纠正一下。据说绑腿把它这个爪子收一下的话，可以帮助它锻炼，然后收紧腿部之间的距离，免得它这样一直腿趴着。明天如果还是这个情况的话，我们就给它腿绑起来。加油，小家伙！